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少年雷曲。上集提到，因为手肘受伤而一度放弃当选手的茂志，被吾郎的坚持不懈感动，重新拿起球棒，决心要转当打击者。早晨，吾郎刚睡醒就看到爸爸茂志在练习挥棒。此时吾郎还不晓得茂志已决心要转当打击者。吾郎心想，身为投手的爸爸不是在练习投球，而是在练习挥棒。看来爸爸最后还是被球团开除了。而茂志则是想在比赛场上给吾郎一个惊喜，所以以活动筋骨为借口敷衍了过去。年幼体贴的吾郎也知道了茂志放弃棒球是多么痛苦的事情。吾郎要茂志放心，自己会快点长大，并且会比爸爸更努力，未来成为职棒选手后，带着爸爸的梦想一起努力下去。所以请爸爸不用操心自己。而后吾郎就出门去空地练习投球了。茂志再次被吾郎的贴心所感动，决定加倍努力练习挥棒。空地这边，正当吾郎练投到一半时，女主角登场。空地旁的住家窗户里，有个同龄的小男孩偷偷看着自己。吾郎察觉到了戏，上前表示一起下来玩传接球啊。这个小男孩叫寿野，没有玩过棒球的他直接拒绝了吾郎。没想到吾郎回家拿了第二个手套，是说你刚回家没看到坏掉的机器了吗？就这样连拖带拽把寿野带去玩传球。球团办公室这边，茂志把要转当打击者的想法告诉给了高城，希望球团能给他一个赛季的时间调整。投手要转当打击者，本就难如登天，就说大谷翔平这种 bug 的连漫画都不敢画，更何况是像茂志这种因病缠身一直卡在1.2军没有实际的选手。高城表示虽然觉得对茂志很抱歉，但对于球队运营来说宁可聘请新选手，毕竟球队需要的是即战力。茂志已经没有退路了，对高城提出了提案，既然球队要的是成果，那就派出现役队上的投手跟自己来场投打对决，只要能打出安打就代表合格。高城同意了，毕竟他们根本就不觉得茂志可以通过考验。到了球场上，没想到茂志的对手是现役队上的王牌明星投手，胜投跟防御率的双冠王，也是自己甲子园时期并肩作战的队友茂野英义。其实高城也很纳闷，怎么是英义过来，他们明明安排的其他人。原来英义听到消息后是自告奋勇过来的，毕竟建议茂志转当打击者的就是他本人。高城还担心两人高中时期就是队友，怕英义会放水给茂志，没想到站上投手区的英义别说放水了，展现出来的压力与杀气比正式比赛还猛烈，配球与球路更是刁钻，快速直球与内角需求互相搭配，茂志连挥棒都没办法。放下球棒这么多年，要立刻打中现役投手的球果然是痴人说梦，更别提还是冠军王牌投手的球。正当茂志快要放弃时，英义直接往茂志身上投了一颗快速直球。英义要茂志清醒一点，你这样对得起当年甲子园上挥出再见全垒打的第四棒茂志吗？当时的情景宛如此刻，比分落后被逼入绝境的最后一个出局处，是茂志打出了那记再见全垒打，是茂志用球棒带领球队逆转胜。而一样都是绝境，当时自己坚持到底不服输，才轰出了再见全垒打，而现在却连挥棒尝试都做不到就要放弃了。被英义激励起的茂志重新握好球棒，眼神绽放出了光芒。英义振臂一挥，投出难以捉摸的曲球，以仿佛会出生的角度飞跃而来。茂志不再闪躲，专注地注视球的轨迹，虽然没人击出安打，但至少能破坏英义的投球。接连几颗快速直球闪电般袭来，茂志像顶住狂风暴雨的坚定树干，不断缠斗僵持，调整姿势，只为找到合适的时机。连一旁观战的队友们也被茂志的顽强拼搏所感动，看着这样的茂志，就连英义也兴奋了起来。英义再次振臂高举，投出一记惊人的直球，速度更快更具威力，这球仿佛带着他全身的力量和意志。茂志看到这球眼神变得更加坚定，满身的热血好像回到当时的那刻，当球棒与球相撞的瞬间，整个球场仿佛炸裂开来，球在天空中划出一道完美的弧线，所有人都为眼前一幕所震撼，球直接被轰到观众席上。这支全垒打不仅让茂志通过考验，也让球队高层重新审视了茂志的价值。公园这边，吾郎因为球速过快，寿也根本接不到球，寿也一气之下甩下手套就要回家，仔细一看竟然是不守手套，从这就开始埋伏笔了吗？而且寿也的妈妈也管得很严，也差不多要回家看书了。吾郎表示自己这棒球脑完全无法理解怎么会有人喜欢看书。寿也其实也不喜欢读书，因为妈妈说只要我好好努力用功念书，长大就会变得有成就，像你只顾着玩，长大一定会后悔的，这是什么亚洲父母的通病。吾郎淡定表示自己喜欢棒球，不觉得有什么好后悔的，而且已经决定好将来要当一个棒球选手，不一定要念书将来才有成就。一通嘴遁之下，终于说服寿野和自己继续玩传接球，而且寿野也渐渐接得到吾郎的球，成就感让寿野也越来越喜欢棒球。两人就这样玩到了傍晚，茂志去接吾郎回家，吾郎索性直接把手套送给寿野，约好下次还要一起玩。而寿野的妈妈发现寿野完全没有写回家功课，不，就算是这样，我觉得功课至少还是要写的，还全身脏兮兮的，因此大发雷霆。同时也发现了吾郎送给他的棒球手套，妈妈表示在考试前都要没收手套。隔天吾郎带着球棒来找寿野继续玩，但寿野表示昨天让妈妈生气了，所以今天无论如何也没办法，吾郎只好独自去玩。
但离开时却发现送给社委的棒球手套被丢到垃圾堆里，这让吴郎受到很大的打击。吴郎向茂志抱怨自己一定要跟这种人绝交，茂志觉得社委不像会做这种事的人，让吴郎要当面跟社委本人确认，朋友这种东西是无法取代的。画面另一头，果然手套是被社委的妈妈丢掉的。社委很生气的向妈妈质问，明明答应好考试完后就会还给自己。妈妈敷衍的表示那手套很脏，考上好学校就买新的给你。但那手套对社委来说是独一无二的。社委眼看跟妈妈谈不下去了，夺门而出就要去垃圾堆里找，但那么晚了，垃圾早就被运走了。社委瘫坐在地上痛哭。此时吴郎出现在社委面前，社委立刻向吴郎道歉，手套被妈妈丢掉了。早上其实也很想跟吴郎一起玩，可是妈妈不肯。吴郎笑着表示没关系的，早上经过时有把手套捡回来了，以后你还愿意跟我一起练球吗？当然愿意了。第二集结束，我是少年 H， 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按赞，你的流量就是我的动力，那我们下集见。